我从没见过这么抠门的女人，靠抠门只来纽约三年，她就拥有了自己的公寓，并还清了所有房贷。但你绝对想不到，这间公寓里的家具是怎么来的。家里的椅子是从垃圾堆里淘来的，稍微干净能用的都会被抠捡搬回家。家里的沙发是捡的学校里学生丢掉的，你不敢相信这沙发竟然是抠捡留给客人睡的，而抠捡自己睡的床也没好到哪去，是别人不要的瑜伽垫凑成的，反正能睡就行。想让他花几百美刀去弄一张床，算了，想都别想。你以为他的抠门就仅仅于此吗？那就太小看他了。先送的洗碗机费水又费电，就直接改成了储物柜。一个月17美刀的瓦斯费太贵了，他就用礼品券换了个电炉用来做饭。更可怕的是，抠姐从未在洗护用品上花过一分钱，洗衣液、肥皂、牙膏、牙刷，甚至卫生棉都是他从各大商场和网站弄来的试用品和赠品，连男士剃须刀都不放过。 I'm a big fan of free samples。 就这样，抠姐在花销巨大的纽约每个月基本生活开销完美的控制在200美刀左右。然而你肯定想不到，如此抠门的女人竟然是纽约城里一个正儿八经的金融界白领，而且她在吃和穿上的抠门技巧才是真的叫人匪夷所思。8年没有换新衣服，上厕所从来不用纸，这绝对是抠门里的极品。抠姐上一次添置新内衣裤还是1998年，一双袜子穿到透明了也不舍得换，一件从小穿到大的衬衣破到不行了依旧不扔，因为它还有大作用。这条短裤就更夸张了，抠姐已经穿了13年，腰部因为磨损弹力绳都已经松了，但扔掉是不可能扔掉的，因为用夹子夹一下还能继续穿。好不容易走进商场，拿起一件衣服一看25美刀，立马放下，再挑一件10美刀的。这还没完，还得跟老板对半砍价，因为在抠姐眼里，一件衣服只要超过5美刀就没有买的必要了。更可怕的是，她上厕所竟然从来不用纸。是的，在抠姐家是没有纸这个东西的。她的抠门一大金句，花钱要买丢掉的东西，何必呢？先用肥皂擦一擦，再用瓶子里的水冲一冲，就算完事了。而家里实在要用的纸，都是抠姐去公共厕所里把擦了手的纸带回来晾干了再用的，从不在乎别人异样的眼光。一个字，绝。当然抠门的人头发也都是自己剪的，可笑的是就连那把剪刀和梳子还是前室友留下来的。抠姐的抠门绝不只是对自己，你看她是怎么对朋友的，就知道她的室友为什么会搬走了。谁能想到一个纽约的金融白领竟然会是抠门界的女王，白天光鲜亮丽坐在办公室里，晚上却在街边垃圾桶里翻找明天的食物。连续2年，抠姐的大部分食物都是在各大高档超市的垃圾箱里弄来的，她称这个行为叫挖宝。穿上那件破衬衫，打扮成流浪汉的模样，挖宝行动正式开始。看上去还算新鲜的西红柿和生菜，今天刚到期的火鸡肉熟食，闻起来还没有坏掉的蛋糕，只要是食物完好干净的，他通通打包带回家，简直把抠门做到了极致。自己吃也就算了，可万万没想到这些食物竟然是抠姐明天要款待朋友的高级料理。朋友刚到，他就迫不及待地介绍自己从垃圾堆里寻来的宝藏，垃圾堆里的床垫和椅子，路边的桌子和鞋柜，还有这双鞋，我穿了12年，厉害吧？这抠门技术连朋友都惊讶到说不出话。接下来就是吃饭时间了，抠姐故意卖了关子，没有告诉朋友这些食物的来源。看着两锅大杂烩，两个朋友根本不敢动嘴，场面难免有些尴尬，但出于礼貌还是吃了几口，可都觉得不太新鲜，吃了一口就吃不下去了。接着抠姐又拿出了捡来的2块蛋糕，结果也是一样，当朋友得知自己刚刚吃的是垃圾桶里的食物时，果不其然胃里顿时翻江倒海，他们根本没办法接受抠姐这样的生活，可能大部分人都不能接受这种抠门到令人发指的境界。但这是纽约市一个日本女孩的真实故事，未经他人苦怎知他人难。抠姐在刚毕业时就经历了长时间的失业，在消费极高的纽约，她不得不想尽办法的抠，也正是因为抠，她才能只用3年时间在纽约市中心拥有了一套自己的公寓，9个月就还完了所有房贷。在看到她的生活时，是否有反思过自己的生活是不是偶尔太过奢靡呢？